颜陵有宝剑，价重千黄金，官封立上国，暗许故人身，归来挂坟松，万古知其心。懦夫敢达节，壮士积青筋，报生见遗无，一举致其相。斯人无良朋，岂有青云望，临才不苟取，推分故辞让，后世称其贤，英风渺难上，论交淡若此，有道孰云桑，多君逞一早，掩映当时人，书文振颓波，秉德冠遗伦，卜居乃此地，共景为比邻，倾琴弄云月，美酒于冬春，博德中见捐，呼之如遗臣，英豪未报变，自古多艰辛，他人纵以书，君亦宜独亲，奈何成离居，向去复几许，飘风吹云霓，闭目不得语，投珠寄相报，暗见恐相聚，所思采芳兰，欲赠阁金主，臣忧心若醉，积恨泪如雨，愿假东壁灰，余光照贫女。